二子标仔姿势歪风，双北警方重兵路检。新北市三重永和地区近日发生多起飙车族寻仇斗殴纵火事件，双北警方为防止姿势歪风，展开为期两个月扩大路检，针对各交通要道、青少年聚集处及疏洪道等加强临检，防止青少年聚集闹事。青少年大批进场，我们即将立即启动快速打击部队，优势警力到场，立即消弭不法事件发生。向苹果爆料最有力，照片1000元，影片2000元，奖金送给你，我再捐款。每周点阅数最高前3名就送你 iPhone 6手机。人人都是记者，爆料一举数得。爆料请打电话或 APP 电邮等各种方式。